楼下唱卡拉 OK， 你的戏吹就要做工就对了，这也算对啊。啊，我上台啊，假的。不要紧啦，啊，你人招待的顺顺就好啦。你们做司仪嘛爱顺顺啊？对啦对啦对啦。做司仪顺顺，然后我们招待才可以顺顺。对，我人顺顺，啊你啦顺顺，拢叫顺顺。哎呦，头家啊，七月初一啦，头家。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先开起来，哇！新的因为无用过耶。从小到大，我的脑子是这样，对，这里写，然后这边就忘记了。想起来了没有？什么歌曲第一首？没有想起来，问老师了。所以我考试永远不及格了。再来什么歌？迟到啊！迟到，这叫迟到啊！讲啊，开播啊！还有点歌，对对对，还有你有唱哦。等一下唱，谢你的。Oh
哎呦，谢谢哥哥。你在录，也在拍，你在拉来，在哪里来？啊，我也克他。我平时做的直播那个来。Hello， 有人进来吗？有哈。OK， 有美颜吗 ？OK， 这个很重要，要放美颜，然后皮肤会比较好看哈。OK， 然后我们在场的朋友，大家晚上都好哈。那我是荔枝，今天呢非常的开心哇，看到我们这个现场这么的热闹，这么多人哈，对不对？谢谢我们所有的大哥大姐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今天呢来到我们现场来观看我们的这个歌坛女性节目。那希望呢歌星安排的歌曲你们会喜欢。那我也知道这个天气很热很热哈，所以呢大家要多喝水，然后呢虽然很热，但是呢大家还是必须留在我们的现场哈，辛苦了大家。会辛苦吗？会不会 OK 吗？大家看歌台开心吗？开心的朋友来一个掌声听一下，感觉一下，那我就知道你们有开心了哈。虽然最近胖了一点啊，希望你们不要介意。可能如果大家看我胖了不想看的话，眼睛关起来听我唱歌就可以了。OK， 来，刚才有那个我们今天是李氏朋友点的歌曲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我放在第三首好吗？那我现在呢，接下来要先来安排一首这个网络歌曲，这首歌最近很红很红。那我来唱这个轻松版本的这首《拥抱》的曲，但是我没有写题。因为我不知道什么，谢谢老师。不是哈，哦，好，那我知道了，谢谢老师。来送给你们《拥抱你离去》，一首非常轻松的歌曲。
欢，也是逆子敢老师所做的一首歌，谢谢老师的伴奏，谢谢你们的可爱的掌声。OK， 那今天晚上呢，来这里唱歌给大家听。那在这个时候呢，也要借这个机会呢，站在这个舞台上，来祝福我们在场的朋友们，祝福每一位大哥大姐们身体健康，祝你们万事如意。那也祝福大家天天都开心哈。OK， 那我接下来要安排的是一首福建歌。那这一首歌呢，相信在我们的歌坛呢，大家都肯定是不陌生的一首歌。但是呢，好久没有唱了，我们就来唱一下这一首广唱歌曲，叫做《堆堆堆》，送给你们，谢谢。
可以到 YouTube 去看一下哈。谢谢我们的阿布布依，谢谢我们的阿三三，我一起赞哦。我会扮演看的，扮演看的。谢谢嫂子哈，阿姨还有大哥，谢谢你们。他说很久没有给我红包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最重要是您有支持我们神庙的这个发财红包，每一台都有支持我们都很感恩呐。好，阿蛋你好，那这个歌声唱歌的这个时阵，那有予恁请这个发财红包，各位新郎新妇，各位大哥大姐，今仔日来到咱的这个现场，咱的这个所在，会使讲是甲咱的众神哦，有这个缘分，所以希望等下咱的这个发财的目标，甲这个多多大家会当哦，加来支持。等一下呢，再跟大家呢稍微的报告一下，那我们马上呢。